空间摄影与应用，翁采琼老师讲述。好，这个部分呢，要跟同学谈的是相机的操作。那内容上面包括对焦、姿势、快门、光圈、景深跟运用几个部分。好，那第一个部分呢，我们来跟同学谈对焦的部分。好，那焦距呢，在我们摄影学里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哦。好，你对焦不正确的话，其他的快门光圈操作的很好都没有用的。好，那对焦的方式呢，好，是取得清晰影像的一个方法。好，那除了全自动相机除外以外呢，因为全自动相机它会帮你去做一个对焦。好，那对焦装置呢有两种，一种是手动的，一种是自动的。好，对焦装置的基本形式又有两种，一种是对焦平视，一种是联动测距式。好，那以下我们来谈呢对焦平视的一个对焦法。它是经由镜头摄入的一个影像，经过机身里面一面反光镜片上面，好，反射到磨砂玻璃面上的对焦屏上面。哦，听不？好，来以下来做解释。由于镜头到对焦屏的一个距离，等于镜头到机身后端的软片时的距离，因此呢，对焦屏上面的影像呢，只有在焦点对准的时候呢，才能清楚啊。所以你要去判断它的清楚度。好，但是呢，通常对焦屏上面的影像都是亮度比较不够的，为了能更精确的对焦取得清晰的影像，大部分呢都附有像放大镜一样或增亮镜片上的一个装置来补充亮度的一个不足。那通常呢，对焦平视的装置呢，大部分是看到在 35mm 的单镜头反光式相机，或者是120型的单镜头反光式相机，或者是座架式的相机上面。好，第二点呢是联动测距式的对焦方法。大部分呢鉴于我们的单眼相机，我们常常拿在手上的 35mm 的联动测距式相机，好，把景观窗里面的上下分裂成两个部分影像，借着转动它的对焦环，让它重合变成一个完整的影像，就是把这个一啊，或者是十字啊，或者是一个圈圈呐、都把它转动到对齐的一个状况，那就可以完成对焦的一个动作，也是我们常看到的。特色是景观窗里面的亮度呢，都比对焦屏亮，所以呢，即使在光线情况不好的状况之下，进行对焦呢，大概也都可以，还蛮方便的。好，下面呢，我们要跟同学谈你拿着相机的姿势到底应该是什么样子的才是正确的。好，正确的姿势一啊，相机稳固不震动。好，那这个是我们要求同学拿着相机最基本的动作，不震动。所以早期啊，这个阿公时代的这个相机告诉你说，你要按下快门的时候，请你不要忘记，要屏气凝神，不要因为你的呼吸过大而影响这个对焦的状态，好，姿势呢会因为使用相机的种类不同呢，姿势摆出来的样子会不一样。那当然呢，你要对焦对得准的话，利用三脚架可以得到最好的效果。好，正确姿势二。好， 35mm 的相机横幅或者是直幅的拍法，它所有的这个姿势是不一样的。好，我们先来谈一谈横幅的拍法。好，相机的重量放在左手承担。好，那左手呢，你同时必须要负责转动所有的圈圈，包括对焦，包括光圈，好，这些动作。那右手当然你可以去处理快门的旋转钮，然后呢，你要拍照的时候，食指是放在快门钮上面的。好，不要忘记把两倍紧靠身体，好，增加这个手掌，好，
拿着相机的一个稳定度，然后两脚打开，跟肩同宽，也是增加它的稳定度。好，当你要拍直视的直幅的时候怎么办呢？你到底要举左手还举右手？给同学一个标准的动作，把你的右手往上拉，往左边旋过去，转成90度。好，右手背高举，悬空握相机，食指按住快门钮，左边一样的动作。好，所以你可以发现，无论是直幅或横幅的拍法，你相机的重量都是落在左手，但是呢，右手必须要控制快门。好，所以这两只手的一个稳定度，关系到你的成像是不是够好。底下跟同学谈快门的一个部分啊，那快门的部分其实我们前面已经跟同学多多少少谈到咯。好，这边来做一个简单的复习。快门的原理呢，就是进入相机里面的光量，不要忘了我们前面讲过，我们来谈光量的时候包括两个东西，一个是快门，一个是光圈，这两个东西是互动的。好，那这两个都是决定光量的部分，但是决定的特性是不一样的。好，那快门最主要取决于开启的持续时间。好，所以我们前面有讲过 B， 好 B 的部分，好 B setup 的部分就告诉你，你手按下去快门打开，你手放开来快门才关起来，所以它的时间会很长。好，第三个，告诉你说，我们举个例子来说，用水龙头流水的方式，这个例子呢，我们在光圈也会说，请同学注意这两者之间的一个差异性。那第一点告诉你，如果我倒进半杯水需要2秒钟，那丢进一杯水的话就需要4秒钟，这是一个基本的概念。好，所以呢，快门开启的时间呢，加长一倍的时候，那在光圈开口一样的情况之下，曝光量会增加一倍。好，曝光量会增加一倍。好，那右下角的这个图像呢，就是我们快门旋钮的一个部分。那通常来讲是在相机的右上方，靠近这个快门钮的旁边。那你借由这些数值的一个调动，可以去决定你的快门。好，那你问我说，这句话代表什么意思？快门开启时间加长一倍，光圈开口一样的情况之下，软片的曝光量会增加。曝光量增加又会怎么样呢？来，我们下面看一看。好，镜子里面呢，快门是由许多相互重叠的小金属片来组合成的。按下快门钮以后呢，金属叶片会开始转动，从全闭到全开，然后回复到全闭的一个状况。过程中呢，光线完成了从镜头到机身到软片的一个动作。好，过程的时间可以做预先的设定，例如1/8秒、1/30秒，这些都是可以借由这个旋转钮来做设定的。好，时间越长，进入光线的光量就会越多，这个设定时间呢，就是所谓的快门速度。好，那快门标示上面呢，它是以数列的方式来标记在快门速度转盘上的镜头。好，那这个包括什么 B421， 你看到1完了以后又是24，然后过来是85。好，这由这个1往左跟往右的数值，它的意义是不一样的哦。好，那 4B421B 前面讲过，你高兴它多久就多久，而421代表的是4秒、2秒、1秒。好，那一后面的2代表的是什么？不一样咯，这个时候2代表的是1/2秒、1/4秒、1/8秒、1/15秒、1/30秒等等，以此类推。好，所以一后面的是反向的一个数值。好，反向的一个数值，同学不要忘记。好，数值越大呢，表示快门速度越快。好，这句话指的是一后面的数值。好，前后数字呢，互相是倍数的关系。比如说
四分之一秒的快门值我开了以后呢，诶，是八分之一秒的两倍，好，时间，好，开启关闭的时间是它的两倍，好，相隔的两个数字之间，好，四分之一跟八分之一，好，那它们是有倍数的关系，好，那三十分之一秒的光量是六十分之一秒的两倍，而十五分之一秒的光量呢，大概是三十分之一秒的二分之一倍，好，所以它是两倍两倍的差距哦，好，那你就问我说，老师，我可不可以调一倍的差距？好，不行哦，好，中间值是不被设定的，好，数字越大，表示所得的光量越少。好，就是你看到60的话，它代表的是60分之一嘛，好，那你看到30代表的是30分之一，所以当然你看到30的时候呢，诶，它的时间是比较长一点的，好，数字越小呢，表示所得的光量越多。好，那快门在设定的时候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叫做 B 快门。好，那前面也讲过，按下快门钮的时候呢，快门开启，放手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才做一个关闭。好，同样的状况要跟同学提点的是，因为它的时间上面延迟比较久，所以通常来讲，我们会用三脚架，好，会用脚架来做一个辅助，那避免在过程中呢，因为你呼吸或者是手的震动，好，而对你的成像有所影响。好，那除了这个以外呢，快门还有一些不同的数字在我们的快门钮上面，好，包括什么，好， A 代表 auto， 表示你自动的，好， P 代表程序式的自动快门，好，那所谓的程序式当然是由，好，你去调不同的光圈的时候，好，它可以，好，它可以决策说，诶，我是以光圈为主还是以快门为主，好，这样子的这个曝光量，好，那 M 呢则代表手动式的一个快门，好，那这个都是不一样，后续我们还会再跟同学提。好，以下我们要跟同学谈的是快门另外一个相对的很重要跟光量有关系的，叫做光圈值，好，光圈的部分。好，光圈有什么样子的概念呢？它谈的就是投射进入相机里面的光量，可以利用调节光圈口径的大小来加以控制。好，当然它也就是会有数值。好，那谈的是什么？在一段的时间之内，一个预定的时间之内，也就是说我可能是快门一样的状况之下，开到任何一个级数的光圈口径所能通过的光量，好，好，大概是大一级光圈数所能通过量的一半。好，举例子来说，一样是用水龙头流水，好，那刚刚前面我们快门已经举过这个例子了，但是他们两个控制的不一样哦，好，他告诉你说流水，好，流入杯中里面的水可以利用调节龙头开启的大小，好，我可以利用龙头的大小来控制我水量的多寡，好，那刚刚是用什么控制？用时间控制，好，水龙头开的大需要两秒，好，水龙头只开一半，大概在两秒钟之内只能丢进去一半，好，好，所以这是一个简单的概念，好，那我们来看看水龙头的数值是什么。好，光圈呢是由一组互相重叠的金属叶片围绕而成，并且使其中央形成一个缩放自如的开口，开口越大的话呢，进入的光量就会越多，开口越小进入的光量就会越少。这句话讲的是什么？就是水龙头我转的钮大的时候，它的储水量就多，水龙头小的时候储水量就小。那快门是什么？快门是告诉你，我这个时间长的话，我流出来的水量就多，时间短的话，我流出来的水量就少，哈，所以他们两个有异曲同工之妙，但是控制的方法是不一样的。好，在相机的光圈调节环
下面呢会有不同的标示，1.4 2 2.8 4 5.6 8 11，那光圈值大概是记为 F1.4 F2 F2.8。 好，所以通常来讲它这个你去买镜头的时候，它会提供你几个基本数字， F 就是其中之一，那你去判定你要的是什么样子的光圈值也就是说呢，某一种光圈数值它可能比较适合拍人像某一种光圈数值可能适合拍这个户外的一个状况那因为它的进光量是不一样的同样的你不同的快门或者是不同的焦距也都会有所影响。而光圈值的 F 值越大的话，表示在快门条件相同的情况之下，口径越小光量越少。数值越大口径越小光量越少。F 值数值越小光量口径越大光量越多所以你可以看到数值跟实物所得刚好是相反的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右下角这张图32的部分表示什么，我的进光量是很少的因为呢它开启的时间非常的短那你可以看到通常来讲我们在使用光圈值的时候很少用到极端的两个数字4跟32这个是比较少用到的部分那我们最常设在哪里，设在 5.6 8 11这个数字是比较常设的。好， F 倍值的一个关系，相邻两个 F 值之间呢光量的比有倍数的关系乘2或乘二分之一。F11 的光量是 F16 的两倍，是 F8 的二分之一倍。F11 的光量呢是 F22 的四倍，是 F5.6 的四分之一倍。好，所以你也可以发现它是两倍两倍差的，两倍两倍差的。好，刚刚在讲到快门的时候告诉你，两个数值之间可不可以定位，没有办法定位。光圈可不可以？光圈可以。相邻的两个数值之间是可以被定位的，比如说8跟11中间你可以去定 8.5 等等这样子的数值那可以方便你去取用不同的这个光圈的一个特性。好，底下要跟同学谈景深的部分景深的部分跟快门跟光圈之间也具有极端的重要关系。景深的概念景深的概念最主要是影像清晰度决定的一个部分。影像的清晰度呢，决定在模糊圈的一个大小。模糊圈越小的话呢，重叠的部分就会越少，那影像呢也会越清楚。好，焦点面上面的影像最清楚越往临界点前进或远离影像就会越来越模糊，也就是说呢以中心影像前后清晰的范围它是有一定的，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景深清晰度到哪里就是我们所谓的景深。好，那景深呢有什么因素来影响呢包括几个影响因素。第一个，光圈口径的大小。光圈口径的大小越大的话景深就会越短光圈口径越大代表进光量越少，景深就会越短相对的口径越小的时候呢景深就会越长再复习一下，景深越长跟越短看到的成像有什么关系呢？景深越长的时候后面的影像就清楚，景深越短的时候后面影像就会越模糊所以呢你把光圈数值变小代表光圈口径变大，代表景深短，代表后面的景物清晰度是差的，是模糊的。好，再讲一次。好，光圈口径越小代表数值越大。好，
光圈口径越小，代表数值越大，那景深就会越长。好，口径越小，数值越大，景深越长，后面清晰度会增加。好，这个是光圈口径影响景深的一个特性。好，除了这个东西呢，哎，我们来看一个例子哦。好，我光圈用 2.8 跟光圈用22，你就可以发现，哎，光圈 2.8 后面的房子是模糊的，而光圈22的后面房子是清楚的。所以下面一句红字再复习一次，光圈口径小，景深范围大。好，光圈口径小，景深范围大。好，那景深影响因素第二个部分是镜头焦距的大小。好，镜头焦距的大小。好，那你不同的镜头去买来，好，比如说，哎，我是长镜头，我是望远镜头，我是广角镜头，甚至我是鱼眼镜头。前面讲过，好，这些都会有不同的焦距。好，镜头的焦距越长，好，景深越短。好，这种焦距属于什么？长镜头。好，长镜头越长，景深越短，也就是我把远远的鸟拉来面前的时候，它周边的环境，好，都因为它景深短，很容易造就模糊的特性。好，那模糊的时候呢，就可以凸显你要拍摄的目标。好，那镜头焦距越短的话呢，景深就会越长。好，镜头焦距越短，相反的景深就会越长，这是 B 的一个影响因素。好，所以呢，借由这两张图，我们也可以做不同的一个判别。好，镜头焦距80跟镜头焦距40的时候，你可以发现什么？好，它的景深就不一样咯。好，景深就不一样咯。好，你可以发现左边的这个镜头焦距比较怎么样？好，镜头焦距数值比较大的时候，后面是比较模糊的。好，那看到的范围也是比较少的。好，那当镜头焦距变成40的时候呢，你可以发现，诶，后面的范围是比较广的，也是比较清晰的状况。好，景深影响因素 C 的部分，第三个部分是拍摄的距离。好，通常来讲，好，当你的这个镜头设备越齐全的时候，好，你就可以避免疲于奔命。好，那你跟拍摄目标之间的距离关系也可以影响景深的一个特性。拍摄距离越远的话，景深就会越长，会越清晰。拍摄距离越近的话呢，我必须要去锁定你对焦，所以后面会比较模糊。后面会比较模糊。好，那你如果你手上的相机呢，设备稍微差一点，它属于全自动的，其他东西都不能调的话，你就会发现一个状况，就是你拍出来的东西无论是前面后面它都很清楚，那就是我们所谓的没有景深。好，那没有景深你说好不好？诶，有的时候就不好，因为一个人站在后面一堆垃圾堆上面，那你怎么去拍它？你拍不出好照片。所以有的时候呢，诶，我们拿到相机，其实我们要判定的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这颗镜头跟景深之间的一个搭配关系。好，所以呢，你又可以看一看哦，哈。那你疲于奔命之下，你说，哎，我距离如果只有我距离如果只有 0.9 跟距离 2.7 的时候，哈，那你都去拍摄它的时候，你就可以发现它的景深是不一样的，哈。你可以左边这张发现它距离比较远。好，那拍摄的景物啊，这个谈的是什么？就是说这三朵花哈，距离后面那个大庙哈是比较近的状况之下，所以呢，哈，我这个景深范围会比较大。
好，那我如果要凸显花的时候，我把花拉到我面前来，当我焦距对着它，好，这个时候我就会发现后面是比较模糊的，好，后面是比较模糊的，景深范围是比较小的一个状态。好，底下来跟同学谈一谈，好，那景深数值，我要得到什么样的景深，那它有一个综合性的一个特性。你拿到右手边的这颗镜头，你会发现有非常多奇奇怪怪的数字，好像刚刚前面都没有讲过。好，那我们举个例子来说，直接用例子来跟同学谈。如果我拍摄距离在7公尺，好，我拍摄距离在7公尺，你看到右手边的这颗镜头上面有个7的位置，那使用光圈是 F11,所以你可以看到我把光圈右边的这个镜头箭头的部分对在 F11 的部分，在11的部分，那景深表上面可分别看到两个11的位置，左边右边都有11哦，好，然后正前方7的正前方是11，左边右边都有11，那11对下来是什么？11对下来大约是 4.5 公尺左右，好，那右边11对下来，大概是20公尺左右，好，那所以你就可以知道 4.5 公尺到20公尺之间呢是这个条件的一个景深，这个是它景深的 range, 所以借由这样子一个综合说明，你大概可以知道镜头上面这么多数值代表的到底是什么东西，它告诉你景深的范围，景深的范围，所以你就可以自己去做一下不一样的一个判定，比如说我去调整这个光圈的时候，景深就会不一样，对不对？好，所以跟同学谈到这边，同学可以看到，我们在两个部分的操作，相机的基本操作上面最后一个部分我们要谈运用，要谈运用。好，那运用有什么样的特色？综合这些东西你可以发现，有几个特色。第一个，过度曝光，过度曝光可不可以？当然可以，过度曝光是不是就是不好的作品？当然不是，利用过度曝光可以呈现另外一种特殊的效果，比如说大逆光的情况之下，那你可能拍摄人像周边会有一圈花花白白的，好像光环一样。第二个部分呢是利用景深，景深要利用，当然就会有光圈的调动，或者是这个你去更换这个镜头的部分，都可以利用景深。景深的利用呢，可以帮助去除过多而混乱的背后环境，所以前面老师举了一个例子，一个人站在旁边一堆都是垃圾堆，我怎么样去无存精？那第三点，选择性的对焦，你可以用不同的对焦方式，我要单点的还是一个比较大范围的，那或者是平均的，这些都可以影响焦点。好，以上说明到这边，这个单元呢我们谈了非常多相机的一个基础操作，包括快门跟光圈之间去搭配景深，搭配景深综合之下运用的一个变化，是我们这个单元跟各位同学分享的，希望同学到这边都有一个基础的概念。好，以上课程谢谢大家。